朋友帮你剪。我要小心哦。嗯，拜拜。等一下。谢谢。拜拜。哎，又要过年了。妹妹，哎呦，几岁了哦？哎呦，还要我给你红包啊？还没有男朋友咩？哎呦，真的是啊！表姐，怎么你这样久还没有结婚？你看我小孩子都已经五岁了咯，慢呢你，对。哎，不是我不要找男朋友，我也努力了啊。就是找不到。什么都不用讲，我有五辆车。巧嘞，跟我结婚后，你不用做工，在家顾小孩就可以了。巧嘞，我妈讲哦，你跟我结婚的话，我妈会安排好一切，什么都不用担心啊。巧嘛。新年有新力箱，今年包你一定秋。新年像 SDS 那一样秋，新年快乐。哎，还是不幸运。小姐，你的电话。不是不幸运的，因为我一直在你身边。每个女孩要的其实都一样，伤心困难时会为我加油，睡着时会为我盖被。妈咪，安迪，新年快乐。新年快乐！哇，秀！只要你幸福，就是妈咪最大的回报。安迪，你放心，我会好好照顾金美。SDS 心理箱祝贺大家，新的一年幸福快乐。相信自己，绝不将就，你就是最缺的。